现在呢，我们用这个防风打火机来检测一下我们这个铝合金焊把线的一个耐高温特性啊。耐高温特性从两个方面来检验，第一个是它的铝合金导体，第二个就是它的这个皮子，它的这个皮子。我们先取一些铝合金导体，然后用这个防风打火机点着烧一下啊。我们看一下它会出现什么变化。我们可以看到啊，它是被这个打火机给烧弯了，但是没有断啊，没有断。我们等它冷却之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铝合金导体会不会断啊？我们可以用手来触摸一下啊，触摸一下，我们看再折一下啊，再折一下，再折一下啊。大家可以看到啊，没有断啊，没有断，可以看到没有断。那我们再来测试一下这个皮子，也用这个防风打火机来检测一下，看一下啊，这个皮子是烧不着的。等冷却之后，我们来再检测一下这个皮子啊。用那个打火机来蹭一下这个皮子啊，蹭一下这个皮子。我们可以看到，只有外面的薄薄的一层被烧焦了啊，然后它去焦了。但是实际上哈，我们这个皮子还是几乎可以说是完好无损的啊。通过这个实验，我们可以看出这个铝合金焊把线在耐高温这一块啊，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应该是没有异议的。